2堂礼拜在1分钟后开始。大家平安，很开心在今天我们可以一起来到教会，一起敬拜赞美神。让我们一起起立，我们一起开心的来赞美，一起来哦。扬声欢呼，扬声欢呼，赞美，称颂我的王，高声颂扬，欢唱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宝座前，尊崇赞美他，我们欢呼喜乐，来到神的面前。我们现在跟附近的人说，挥挥手，很开心，一起来敬拜赞美神。还有我们在高雄的以家也在线上跟我们一起礼拜哦。我们一起大声的来敬拜赞美神，扬声欢呼赞美，称颂我的王，高声颂扬欢唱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宝座前，尊崇赞美他，我们欢呼喜乐，来到神的面前。主啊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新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最大的医生，你是丰盛之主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领我，耶稣我君王，我赞美你。我们再从头一起开口来赞美。主啊，我们要大声的来对你唱。扬声欢呼赞美，称颂我的王，高声颂扬欢唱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宝座前，尊崇赞美他，我们欢呼喜乐，来到神的面前。我们一起大声的来宣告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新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最大的医生，你是丰盛之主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领我，耶稣我君王，我赞美你。主啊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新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最大的医生，你是丰盛之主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领我，耶稣我君王。我们再一次最后来宣告，主啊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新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最大的医生，你是丰盛之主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领我，耶稣我君王，我赞美你，耶稣我君王，我赞美你。耶稣，你是我们的君王，耶稣我君王，我赞美你。让我们不停止赞美。主啊，我们渴望你与我们同行。我们一起开口来唱。自从你进入我心，自从你进入我心，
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引导我生命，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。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，有你风浪都平息。当我软弱，你赐我能力，你给我理由相信，与我同行。求主充满我生命，亲爱神灵降临道路显明，将你道路显明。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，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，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。自从你进入我心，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主啊，你引导我们生命，你引导我生命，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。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，有你风浪都平息。当我软弱，你赐我能力，你给我理由相信，与我同行。求主充满我生命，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，将你道路显明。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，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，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。我们再次从头来唱哦。自从你进入我心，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主啊，你引导我们生命，你引导我生命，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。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，有你风浪都平息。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，有你风浪都平息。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，有你风浪都平息。当我软弱，你赐我能力，你给我理由相信，一起来与我同行。求主充满我生命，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，将你道路显明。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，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，点燃我的信心，与我同行。求主充满我生命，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，将你道路显明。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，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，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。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感谢你，感谢你充满恩典的手，总使我们在艰苦的人生路上不是孤单一人。在繁忙的生活中，总有你成为我们的盼望，且是那赐下平安的神。主啊，唯有你使我们一生得满足。孩子再次献上感谢。主啊，求你此刻安静我们的心，我们只想单单来到你面前对你说话。是何等的恩典，在我们未认识你以前，你就已先爱我们。何等的爱，让软弱的我们一次次在主里得以刚强。何等的温柔，在我们每次的撇头遗忘，而你却一而再再而三，从不撇弃我们。主啊，感谢你，你是那配得我们用一生赞美的神。
是那配得我们用一生大声传扬你美好福音的神。主啊，孩子再次献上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我们用这首歌当作我们的祷告，对我们的神来唱。我们一起来。感谢你的十字架，感谢你付上代价，担当我罪和羞愧，使我完全赐下奇妙恩典。感谢你无比的爱，感谢你定恒双手，宝血洗净我无悔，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。神羔羊配得坐在宝座上，头戴着尊贵冠冕，你作王到永远。赞赞美，耶稣神儿子，从天降下被钉十架，神羔羊配得。主啊，我们要再一次对你来唱。主啊，感谢你的十字架，感谢你为我们付上代价。我们一起来。感谢你的十字架，感谢你付上代价，担当我罪和羞愧，使我完全赐下奇妙恩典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无比的大爱，感谢你无比的爱，感谢你定恒双手，宝血洗净我无悔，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。神羔羊配得坐在宝座上，头戴着尊贵冠冕，你作王到永远。赞美，耶稣神儿子，从天降下被钉十架，神羔羊配得坐在宝座上，头戴着尊贵冠冕，你作王到永远。神羔羊配得，神羔羊配得坐在神儿子，从天降下被钉十架，神羔羊配得，神羔羊配得，神羔羊配得。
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。主啊，感谢你成为我们的救主，感谢你成为我们的依靠，更感谢你是那永远不离弃我们的神。求主亲自带领我们每一个人的人生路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只要有你，那会是一条充满恩典与满足及祝福的路。孩子这样祷告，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我们一起来攻读新的诫命。你要尽心、尽性、尽意爱主你的上帝，这是诫命中的第一，且是最大的。其次也相仿，就是要爱人如己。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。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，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。我怎样爱你们，你们也要怎样相爱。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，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。好，大家请坐。我们现在请招待者来进行奉献。我们一起做奉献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求你成为我们生命中的帮助，让我们可以成为你所合用的人，帮助我们，改变我们，预备我们每一个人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都可以活出那一份美丽的人生。也恳求你让我们明白，生命的存在乃出于你无限的恩典，让我们的生活中以奉献作为感恩的具体行动。我们也要我们也要你用教我们的主祷文，我们一起祷告说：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我们一起来看，我们先报告。本周的就是聚会，如果有要预备，请事先准备。那今天本主日举行圣礼典，感谢耶稣基督十字架上的救恩，将我们从黑暗的权势中救赎出来，出黑暗入光明，有份于主的荣耀。愿我们的言行都能与主的福音相称。那本主日爱餐恢复供应，用餐前请务必清洗双手。用餐后记得戴上口罩，再离开座位，并清洗餐具。那下主日8月7号是父亲节感恩礼拜，教会备有祝福诗歌以及赠送给父亲的小礼品，欢迎大家邀请自己的爸爸，协同父亲一同前来参与礼拜，得着满满的恩典与祝福。那团契消息，我们8月20至21有青少年团契夏令营，开始报名。那今年因疫情影响，所以是在教会，在我们教会举办。那如果家中有弟弟妹妹，或是邻居也可以报名表向干事索取。欢迎我们家中的国高中及大专学子都可以报名参加。教界消息是北中
交涉部为回应上帝所交托，成为境中的管家，将于9月24号星期六举办3支海岸净滩行动。那要报名就请尽快的向干事报名。好，那如果就是多人报名的话，团契都可以补助哈。那游览车、保险、餐会费、赠品，所以详情的话，我们公布栏有贴。奉献的明细，请我们大家如果有错误，再请跟会计出纳更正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上帝的话。上帝的话记载在提摩太后书第2章1到7节。提摩太后书2章1到7节。我儿啊，你要在基督耶稣的恩典上刚强起来。你在许多见证人面前听见我所教训的，也要交托那忠心人教导别人的人。你要和我同苦受难，好像基督耶稣的精兵。凡在军中当兵的，不将事物缠身，好叫那招他当兵的人喜悦。人若在场上比武，非按规矩，就不能得冠冕。劳力的农夫理当先得粮食。我所说的话，你要思想，因为凡事主必给你聪明。好，今天牧师要正道题目是基督精兵，我们把时间交给牧师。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连续2个礼拜用线上跟大家做礼拜，虽然线上很方便，总是觉得没有看到大家，心里面蛮难过的。牧师很想大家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牧师？有的请举手。好，谢谢大家啊。那个有举手的，等一下会后的时候有贡糖可以吃。刚刚没有举手的人没有贡糖可以吃，好，我们看吃哈。好，我们同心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满心感谢你，愿你圣灵的大人再一次的来浇灌、安慰、医治在场的弟兄姐妹。你心灵忧伤的，你亲自来医治安慰他，也帮助我们透过你的话语，再一次坚固我们的信心，来奔跑前面未来的道路。祷告祈求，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传承自古到现代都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。我们从历史当中看到，很少一个朝代可以顺利一直传承下去。传承是什么？简单来说，就像接力棒，我们都有参加过，以前在学校大队接力，就是一棒传一棒。可是当中，如果你跌倒了，就没办法把接力棒再传下去。根据商业周刊的调查，台湾有146万中小企业家，这146万企业家照顾的660万名的员工，也代表有很多的家庭。但几十年过来，出现一个很大的危机，就是有70%以上的企业没有制定接棒的计划。原因，他们有做过调查，当要接棒的时候，会有5年的阵痛期。这5年的阵痛期，很多企业都没办法，不敢。也有可能是什么样？老的一棒不想放手。另外，他觉得年轻的一棒没办法去接收它，以至于在这样新旧没办法交接的时候，很多的企业渐渐出现了问题。我们看到很多大的企业，家族里面兄弟拿了枪杀，为了争钱，为了争地位。奉上帝名建造的教会也是一样，遇到传承的问题。只是教会强调的是信仰真理上面的传承，而这个传承的危机，尤其在我们长老教会，特别的严重。当接力棒无法传下去的时候，教会就会有许多的问题产生，教士也会越来越
又往下来沉。常常听到一些牧师老的牧师长老这么说，用很沉重的口语说：如今的教会真的是一代不如一代。他们会说，跟牧师讲说，我们以前的团契、以前的教会是多么的兴盛，我们以前都把教会摆第一，哪像现在如今的教会？请问一下，前辈讲的有道理吗？牧师听起来一直觉得很奇怪，这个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难道是按照他这样讲，好像是我们接下来这一代的信徒以及现在的牧者出问题？我们可以一起来想象，到底是哪里出问题？今天的经文提摩太后书是保罗在罗马监狱里面所写的一封信，其中提摩太后书4章7节有一段大家非常熟悉的经文，很多人都把它用在告别式，或者是在进城退休的时候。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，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，该信的道我已经守住。保罗知道他已经尽忠完成主耶稣给他的使命，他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间也差不多了。所以我们也可以说，提摩太后书也可以说是保罗的临终的遗言。但是他要离开，他看到现在很多教会的，在那时候很多教会的异端在攻击教会，很多的基督徒的没有身份的认同上面没有展现出来，所以他非常的担忧，所以他写了这封信，教导提摩太，鼓励他要刚强壮胆，把福音真理传下去。所以我们从保罗跟提摩太中间，可以展现出信仰很传承很好的一个典范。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2章2节。2章2节，保罗对提摩太说：“你在许多见证的面前听见我所教导的，也要交托给那忠心而又能教导别人的人。”在这一段经文，我们有看到2个很棒的一个重点。第一个就是忠心教导跟什么传承。当保罗把这样的信仰传承给提摩太的时候，是第一代传给第二代。他又说，提摩太你要交托给那个忠心的人，忠心的人又变第3代，还有忠心又交托下去那个人，所以有4代。这个主要是在说，福音一定要一代一代相传下去，才会历久不衰啊。我们看2000年来的教会之所以能够存在，就是因为福音有代代传下去。如果没有传下去的话，到某一代就会停止了。牧师常常跟一些长辈在聊他会说，某长辈如果他走了之后，他们家的信仰就到这一代了，因为他一直没办法把儿子、孙子、曾孙子带到教会来。所以这个是让他也很挂虑的一个地方。教会也是这样子，曾经有一些教会很复兴，可是当他信仰没有传承下去的时候，大概经过1代的时间，我们现在讲1代大概20年，就会出现断层，渐渐就会对教会有很多的影响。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的长老教会，因为都历史比较久，有一些教会里面都是老人就是信仰都没在传承的时候，就会成为一滩的死水。可是这个时候，他们就反过来怪年轻人都不爱来教会，甚至说没有新的福音朋友来到教会。这个也是每一个教会，也是我们建成教会我们要面对的问题。感谢主我们现在其实是一个很欢迎年轻人，很欢迎福音朋友，我们都准备好你们都可以过来。我们知道传承不是靠一张嘴巴，只说不做，这是现代人最痛恨的。长辈只是出一张嘴，只说都不做。传承最基本就是要以身作则保罗他以身作则给提摩太看，他忠心服侍上帝，就好像师父
做给徒弟看。保罗以自己为了福音的缘故，他所经历的事情，让提摩太知道。我们可以从提摩太后书，大家回去可以再看哈。提摩太后书1章11到12节，保罗说：“我为这福音做传道、做使徒、做教师，因为做这3种职务的缘故，我受了很多的苦难。但是我不以这些苦难为耻，因为我知道我所信的是谁，他也会保全他交托给我的使命。”直到主耶稣再来。这段可以说是保罗他一生的见证。上帝交托保罗使命，保罗用忠心的服事来回应上帝。为了福音，他受了许多的苦难，甚至坐牢，最后殉道。在外人来看，他遭遇了很多的不幸。但因为福音的缘故，因为这样，福音很多就传下去了，以至于可以传到我们现在。而且保罗也让我们知道，在整个过程当中，他有办法承担很多的苦难。他因为他坚信基督，基督会保守他，陪伴着他。而且他还知道，我们最后的结局是那个永生的一个盼望。弟兄姐妹，受苦是我们忠心基督徒的表征啊！如果你从来觉得说当基督徒很开心啊，你从来没有受过苦，因为为了要陪伴某一个人，你要把时间分别出来，然后陪他讲话，可能一讲4个小时、5个小时。如果你都没有这样的经历，基督徒其实本身是一个受苦的表征，就像保罗、基督，他们都是受苦，成为我们很大的典范。牧师在回想平信徒的时候，在我母会深深受一位已过世长老的影响。他一生尽忠服侍上帝的教会。当牧者离开的时候，那个是个新开拓的教会，开拓7、8年之后，那个牧者离开了。他一肩扛起教会，他开成人主日学，他关心每个弟兄姐妹，他以身作则。而且那个教会也刚建堂，有借了一些钱。他不但献心力，他也奉献金钱，以至于上帝的教会被渐渐建立起来。我跟志梅牧师子怡子晴，我们是在这样的情况来到一个没有牧者的一个教会，但是我们感受到弟兄姐妹竟然是这么的团结，满满的爱在我们身上。当跟这位长老比较熟识一点之后，才知道他长老的经历其实是你会吓一跳。他们曾经在大安区有豪宅，但是因为长老娘去给人家做保，在民国70几年，2、3千万的债是很大的。但是长老不因为这样子把房子卖掉，经过很多年把债务还掉之后，我觉得这个过程当中，一定他受了很多的苦。如果他有朋友讲，基督徒怎么还会受这么苦？你的神有没有照顾你啊？但是他没有，他依然尽忠服侍上帝的教会。他用喜乐的生命影响很多的人，就好像保罗对提摩太的劝勉一样，将真理传承下去。20年过了，这间教会，也就是我母会，它虽然在新店的10楼上面，但是那个根已经下去了。他们继续运转得很好。牧家，我知梅牧师、子怡、子晴，我觉得我们都受这位长老他生命的信仰影响很大，跟祝福。今天的经文第2章第3节这么说：你要和我同受苦难，做基督耶稣的精兵啊！保罗跟提摩太讲，你要跟我一起受苦难，以至于成为耶稣基督的精兵啊！成为精兵绝对不是一个好像很好玩、很浪漫的一件事情。信徒要为基督去征战，为主传福音，
做见证，有如属灵的征战啊。这个属灵的征战，会在战场上会牺牲掉我们自己的生命啊。所以要成为基督的精兵，是要去训练，我们要经过训练，成为有数的战士啊。就好像以弗所书6章11节这么说，我们要穿戴神赐给我们全副的军装，好抵挡魔鬼的诡计啊。基督徒要常常很警醒，因为基督徒的这个身份，尤其是恶者，最喜欢去找你。当我们一不留意，他就会渗透进去。尤其像现在线上礼拜很方便，很多基督徒可能就觉得我在家里很方便啊，一边吃东西一边做礼拜，这样渐渐的，你的信仰就会冷掉。下面经文2章4到6节，保罗以当兵、运动员比赛以及农夫这3种我们很熟悉的职业，但是这3个职业又是那么不简单，帮助我们了解要成为耶稣基督的精兵的条件跟方向。第一个，军人的责任，军人的责任是什么？保家什么？我觉得台湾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国家的意识非常的薄弱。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没有国，年轻人一定没听过这个事。但是从乌克兰这个事情，我们深深体会到，当国家不在的时候，当国家被欺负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很多人把家丢掉，当作难民逃开。没有国哪有家？所以军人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职位啊，也是我们要去尊敬他，不是因为牧师的宝贝儿子子群现在去当兵，我就说我们要尊敬军人啊，因为他是保家卫国啊。但是当兵的经文说，当兵的不能被事物缠身啊，以至于他分心，违反经纪，他不能成为一个好的军人。我们基督徒要全神贯注，要警醒，一切会拦阻、引诱了我们的，我们都要想办法放下。我们不能又爱主，然后又爱世界的马门。钱够用就好，不能去贪。这样我们才能为主打美好的仗。第二个，讲到运动员的比赛，我们都知道运动员真的是不是那么容易的。有句话说：“台上1分钟，台下什么10年功啊！”运动员要得到冠军啊，除了比赛要照规矩，我们现在知道很多的规矩你要遵守。曾经我有看过一个影片短跑好像100公尺短跑，有一个人后来被录影下来，把他那个奥运他的冠军因为他在跑跨栏的时候，他的手去打到旁边了。他故意，他后来承认说我不是故意的，可是人家看到他被中国大陆的一个选手要追过去的，他就用手去。当他没有按照规矩的时候，那个冠军就不算，冠军就不算。我们看到很多打假球的，胡禁药的，而且我们看到运动员，他们平常就要限制很多自己，要努力的练习，加倍的练习，而且要忍受很多的痛苦啊，练习是非常苦的。我们基督徒应该以运动员比赛的那种心态来服侍上帝。我们不管我们任何的团契、任何的服侍，我们都不能随随便便，可有可无。我们不管我们在有职分的，或者在团契里面本来约好了，然后你就说会长，我今天不参加了，就不来了。这个规矩另外一个属灵上的意义就是说，我们要用属灵上的原则，千万不可以用世界上的法则、价值观来服侍上帝的教会。第三，保罗讲到殷勤的农夫，农夫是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啊。在场应该没有人有做过农夫了有做过请举手。小时候我也没当过农夫了我们家有田，那给我们邻居去做。
那我常常看他呢，他都打赤脚，他整个脚其实都已经裂开了，然后手非常的粗。他其实那时候也没多大，50几岁，但是那个脸其实因为太阳大，牧师这次回金门，我爸妈在我们家门口大概30平的地方，人家荒废的房子，他种了一个小菜园，玩票性质而已。里面大概什么菜你想到的菜都有，菜都有。可是他早晚去浇水的时候，一浇完之后满身也是满身大汗，而且要不要除虫？要啊，因为不撒那个杀虫剂嘛，自己要吃的嘛，所以要去抓虫。所以农夫是一个很辛苦的一个职业，但是保罗为什么会提到农夫呢？保罗提到农夫是跟提摩太鼓励，但是农夫有个好处。他会享受到他先得到的果实啊！当蔬菜开花结果的时候，谁最享用？农夫啊！我们也是一样，当我们忠心服侍上帝的时候，我们会先得到奖赏啊！你可能不知道，等一下牧师会举例的，你已经得到奖赏啊！也就是当我们越服侍的时候，我们越甘甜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服侍的时候，我们的功力。我们好像说那个人家武功突然怎么的？怎么突然几年之后会晋升好几甲子？而且不是特别去怎么样，就会很进步。弟兄姐妹，我们世间人都犯了罪，亏欠上帝的荣耀。人们自私追求上帝以外的偶像，以至于自己陷到黑暗里面。过着没有盼望、担忧的一个生命，但是上帝是怜悯人的上帝。透过耶稣钉十字架、流宝血，救赎了我们。我们不只要领受上帝的恩典，白白的成为基督徒，让我们过着丰盛的生命，我们更要盼望，上帝更盼望我们能成为基督的精兵啊！成为基督的精兵，你才有办法去征战啊！我们从这几年美国来到台湾观察我们的部队，他说你们的部队一定要去训练。他建议男生女生都要服役1年，全民皆兵，否则你没办法去对抗。如果对岸真的打过来，牧师有去耶路撒冷，那时候我们在圣城的时候，就看他们女兵。拿了枪，直接就在那边守着。我们不分老幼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成为基督的精兵。因为世上的引诱真的是太多了。要成为精兵，绝对不是随随便便就会达成，而是要付上劳苦的代价。就像刚刚讲的，你不管是军人，你有很多的限制；你运动员。你也要克制你自己，很多不能吃，而且你要花很多时间练习。而且农夫你要劳苦去做工，你才能够享受那个丰盛的食物一样。感谢主，就像今天的第2章第1节说的，我儿，你要在基督耶稣的恩典上刚强起来。基督将他的恩典白白的给在座我们每一个人。当我们自己要，我们如果自己不想要，没有人可以救你。上帝恩典给我们，我们要靠着上帝恩典，我们要刚强起来。目前我们建成教会的弟兄姐妹，我们都愿意往这个方向来走。牧家今天7月31号来到建成满5年，明天8月1号开始就是第6年的开始。在这5年里面，牧师可以感受到每个弟兄姐妹，我们都要朝这个基督的精兵在努力。每一个人其实每一年都在进步。牧师举2个例子，最后举2个例子。第一个，敬拜团。可能敬拜团的弟兄姐妹，你自己已经成为一个基督的精兵，你可能都没有自觉。我们都知道，敬拜团跟圣歌队一样，是长年累月都要服侍的。尤其我们现在尽量不要让华语堂停止，也就是说，他们几乎都要
每个礼拜都要上来服侍。他们在周间，他们要联络一个时间来练习。这些敬拜团的成员，他们都有在上班的，有在工作，有的学生，他们要把时间分别出来。有时候他们是才一收摊，就赶快来到教会来练习。不只有一团，现在为了传承，还有2团。这个当中，其实他们分别时间，花很多时间，辛苦去练习。甚至练习不够，他们要回家练习。因为我们常看到我们子爱在家里还要再弹贝斯，弹贝斯，这几天他很困扰，一直在练唱。妈妈，我到底要先练唱还是弹贝斯？他要花时间，花很多的时间，非常的不简单。可是就好像保罗所说的，军人跟运动员以及农夫一样，当他们这样子几年下来一直坚持的时候，他们渐渐就成为基督的精兵啊！阿们吗？敬拜团的，而且你们在影响的其他的弟兄姐妹，你们可能不知道，你们会成为他们的祝福。我觉得生命是用生命去影响生命，而不是用靠嘴巴。你看那个金会长来拍手啊，那个是影响生命。第二个是个人的部分。婉柔，婉柔有来哈，婉柔在哪里？举手，婉柔。婉柔旁边有一个他的同学，国中同学叫方威啊，他本来今天要受洗啊，但是没关系，再多等一点时间哈。我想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基督的精兵，我们都要将我们的信仰这个好消息，让我们的朋友、亲人知道。婉柔就是这样子，他从他国中的时候就陪伴着他的同学，他也希望这个信仰一点一滴来给他。当他同学遭遇困难的时候，他用信仰替他祷告来陪伴他。有时候一聊就好几个小时，陪着他哭，陪着他笑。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觉得婉柔也成为基督的精兵啊。我们就说他信仰的功力越来越深，以至于他自己遭受在癌症的时候，以及家庭遭受一些困难的时候，他有那个力量越过那个困难啊。所以我们成为基督的精兵，也是要面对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些挑战。我们不是成为基督的精兵之后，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就不会有苦难，还是会，我们还是有很多让我们挂虑挂心的事情。但是因为当我们成为基督的精兵，我们有办法越过那个困难。今天我们等一下要领主的圣餐，每一次的圣餐不只是一个仪式，也是要提醒我们，主耶稣为世人、为你、为我所做的事情，就是他爱我们。他牺牲他自己的生命，在十字架救赎了我们，出黑暗入光明。可是当我们基督徒当久了之后，当我们在追求我们的工作、我们的家庭之后，我们有时候忘了他对我们的恩典。主耶稣也盼望属于他的人都能够成为基督的精兵啊！也让我们能够将这样福音好消息，可以一代又一代的传下去啊！当看到教会里面有，将这一代有2个意义了哈，一代是家里面，现在教会里面有4代一起做礼拜，有哪一个家庭？好像就只有你们家的。宝玉姐他们也是4代，不多嘞，那是很令人羡慕的哈。比如说那个吴老长老、五郎兄，伯彦，伯彦的小孩4代。那另外一个意义就是这个代就是我们属灵的，我们要去教导我们身边的，就好像我当初那个长老，他对我的教导，我再去教导，我衷心去教导另外的人，
让我们可以把信仰一代一代的传承下去。我们等一下，来举行圣礼典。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还属于他教会按教规可领圣餐者，也就是说要受洗。我们一起来守属的圣餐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请你们注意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，这是照保罗所说的：“我当日传给你们，原是从主领受。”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，拿起饼来祝谢了，就拨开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：“这杯是用耶稣的血所设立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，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你们每逢吃这饼、喝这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只等到他来。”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为我们的牺牲救赎我们的生命，你也愿意我们透过你救赎的这个生命，可以来荣耀你的名，帮助我们弟兄姐妹在世的日子，我们都可以成为那基督的精兵，为主来做见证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来，我们请长老。谢谢主耶稣，我们用这个回应诗来回应他对我们的爱。让我们起立，一起来唱。感谢你的十字架，感谢你
上代价，担当我罪和羞愧，使我完全赐下奇妙恩典。感谢你无比的爱，感谢你定恒双手，宝血洗净我无悔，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。神羔羊配得，坐在宝座上，头戴着尊贵冠冕，你作王到永远，来尊崇赞美。耶稣神儿子，从天降下，被钉十架，神羔羊配得，神羔羊配得。神羔羊配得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。我们是何等的软弱，何等的容易被世上的一些荣华富贵、一些看得到的东西来引诱我们，以至于让我们充满了骄傲，充满了好奇，充满了惊慌，充满了害怕。愿主耶稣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如同军人以及运动员的比赛那样的专注，那样的预备，全神贯注来服侍你，好叫我们能够如农夫一样，在这个服侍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可以享受到丰盛的宴席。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与你们同在，让你们每一个人都能够成为耶稣的精兵，做光做盐。祷告祈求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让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诗歌。一起来。你的话语是我生命的救恩，你的双手扶持软弱，使我刚强。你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是我们永活的见证。哦，哈利路亚！你是信，是公义，救主，哈利路亚！我要永远跟随你脚步，哈利路亚！不管明日身在何处，有你同在就是美好。哈利路亚！你是信，是公义，救主，哈利路亚！我要永远跟随你脚步，哈利路亚！不管明日身在何处，有你同在就是美好恩典之路。二堂礼拜到这边结束，大家可以互相请安。那个乐团团员，等一下前面集合一下，所有团员哦。